今天看一个耳湾实惠的全新的小独栋别墅，步行几分钟呢就是这样的公园泳池会所，我手指的方向呢就是学校，都是可以步行的。一进门呢，咱们就看到它这个大客厅、大窗户、厨房还有车库都是在一楼。我是在洛杉矶做房产的 Chris 刘，这个楼盘呢最大的户型是2400尺，视频里这个呢是2138尺。整个的户型设计呢，你可以把它看成是两层的一个独栋，上面再加上一个活动室，再加上一个大阳台。咱们现在看到的呢是位于一楼的卫生间，另外呢在它旁边的那个门就是车库，标准的两车位的。这里呢有一个小侧院，现在呢咱们上到了二楼，二楼呢是三间卧室，所以咱们首先看的是它的主卧。这个楼盘的一个亮点呢就是它的窗户做的比较大，采光很好。现在呢咱们看的是主卧的这个卫生间，有站浴，有浴缸，还有双水盆的一个设计。主卧的这个面积呢中规中矩，它把更多的空间呢留给了次卧，还有它的活动室和大阳台。咱们现在呢去看一下次卧，它这整个户型呢属于空间利用率比较好的那种。次卧呢它设在了主卧的对面，中间隔了一条走廊，这样的话呢就会互不打扰，两个次卧呢共用一个卫生间。而在卫生间的对面呢，它设置了这样的一个洗衣房，洗衣房的面积是不错的，左边洗衣机右边烘干机，这样并排的设计。这两个次卧呢面积都不错，特别是这个窗户真的很大，这样的话呢每个卧室的采光都非常的棒。咱们再看一下它另外的一间次卧，这个次卧呢同样是比较大的，而且是这种大窗户。这个房子呢把更多的空间放到了三楼，三楼是这样一间大的室内活动室。这样的设计呢很多人都很喜欢，因为户外呢有小区里面的公园泳池，而房子里面呢又有室内的活动空间，还有这样带顶的这种阳台。在阳台上呢烧烤，喝个茶，在活动室里面看个电影，非常舒服的一种生活的方式。你看它这个阳台呢是通透的这种，后面还有一个这样的窗户，所以夏天的时候呢凉爽的风可以很容易的吹进来。目前呢这个户型128万起，更多的信息可以看我的朋友圈或者单独来问我。感谢您的观看。